狗狗感冒咳嗽了该怎么办？狗狗感冒咳嗽了为什么要呢？首先Apple 姐不赞成狗狗一有问题，家长就自己给它用抗生素。在上一期狗狗拉肚子的时候Apple 姐有提到，现在的很多药物都是复合成分的，那里面有很多小配方，可能对狗狗的健康不宜。其实，在我们刚开始养狗的时候，我们就应该去找到一家信任的医院和一个靠谱的医生，这样当你的狗狗有一些小问题的时候呢，医生呢也会给予你一些建议和参考。那么狗狗普通的感冒咳嗽，只要我们发现的及时去用药治疗，都是比较容易康复的。狗狗的感冒初期呢，是鼻头干，鼻孔的两侧会有一些清水的鼻涕，这个时候我推荐加倍服用一款叫德国施德维特的蜂胶，它很快就会有好转。这个产品呢，它是一个保健品，大家可以放心的使用，既有消炎、抗氧化、增强免疫和抗自由基的作用，帮助机体提前恢复。首先声明，这个不是广告那狗狗如果已经流黄脓鼻涕了，想让狗狗快一点好，我们可以把它带到宠物医院去打针。一般医生呢会用头孢曲松钠的针剂，所有宠物医院的常用药。一般打针第2天鼻涕就会有收住，第3天呢就会有明显的好转。那如果不是的话，通常是因为药的剂量不够，这样呢相反会拖延病情。对于鼻头干热的狗狗，要量体温，如果体温升高到39.5到41度，眼鼻处呢有水样的分泌物，并且精神不好、食欲不振，我们最好用犬温热的试纸来测一下，以作排查。犬温热初期的症状它非常像感冒，但是呢，可能你几天会感觉它会愈合。但是几天以后，它的体温会再次升高，同时伴有鼻涕、眼泪、眼屎等等。那如果去测试试纸发现是犬温热以后，我们一定要立即送到医院去抢救。狗狗在感冒初期它伴有咳嗽的话，是可以配合德国施德维特的特效止咳露一起吃，它也是纯植物的，那么有清肺止咳和缓解感冒的症状，非常的有效。第二是犬窝咳。如果有一天你听到你的狗狗好像喉咙有被鱼刺卡住一样的声音，那你一定要立刻反应过来，这个不是被鱼刺或者骨头卡住了喉咙，而是狗狗传染上了一种叫做犬窝咳的急性呼吸道传染病。犬窝咳呢，它一般多发在春秋两季，它是极强传染性的。对于小狗狗来说这可是致命的，但对于成年狗狗呢，它有些甚至可以不治而愈。犬窝咳的主要症状就是一开始像喉咙被鱼刺或者骨头卡住一样，就一直在会咳，特别是在早晚时期。有的狗狗呢，咳完以后还会吐一些痰，或者说一些透明的粘液。近几年来呢，这种病毒变异的很厉害，一般消炎药治疗的效果不会很好，那么也会拖延很长的时间。犬窝咳呢都是突发性的，一旦发现狗狗有犬窝咳的这个症状，我们应该马上给狗狗用药。如果家里有2只或者以上的狗狗呢，只要其中有1只得了犬窝咳，另外1只也要同时预防治疗，不然有可能会反复的感染。好在这个犬窝咳它得过1次以后会有一定的免疫力，第2次就不会那么容易得了。那等狗狗长大以后呢，它的危险性也没有那么高了。Apple 姐还是要推荐德国施德维特的这个特效止咳露，它和蜂胶一起配合使用。那前期呢，普通感冒可能第2天就会有好转，那窝咳的好转也不会超过3天。但是大家记住，好转以后要坚持用完1周来巩固效果。另外，很多主人在狗狗感冒前期和以前一样保持着运动量，经常呢带狗狗出去玩。但是大家要想让感冒的狗狗快点恢复健康，记住一定要限制它的活动量，每天呢要静养，多晒晒太阳。相反，这样呢是可以帮助狗狗加快恢复的。第3呢是支气管问题，很多狗狗，特别是一些微小体或者小型犬，它在没有任何感冒症状的前提底下，会时不时的咳一下，早晚和运动之后呢尤其明显，这个时候就需要带去医院做一下检查，排除是否出现了支气管塌陷等问题。这些问题一般呢是不可逆的。又结束了，怎么感觉这么快？我在节目中，这是花絮，就我想声明一点我在节目中一直在提到这个德国施德维特这一个品牌，
我真的没有拿他们的钱来做广告，而是因为这款产品我自己用了5年，一直拿它来给我的客户和很多粉丝们的狗狗来调理问题，而且它确实非常有效，所以呢才在这个节目里面推荐给大家，希望这么好的产品能够被更多的人知道。温馨提醒一下，那个蜂胶很难吃，很多狗狗可能对于气味特别敏感的话，它可能会不喜欢吃，但它确实又很有效。那我们怎么办呢？我们可以拿空的胶囊，然后把蜂胶填进去，然后直接给狗狗塞到嘴巴里面去。相对比较狗狗喜欢不喜欢，我们还是让它快点恢复比较好。旺仔，你说对不对？生病的小朋友是要吃药的，吃了药才能好。跟大家说再见，拜拜。这小爪，拜拜。